中山区的金华酒店旁边的巷子，过去被称作是贵妇一条街。虽然站在巷口呢，还是有一家国际的精品品牌，不过往里面走，已经有高达7间店面，现在是出租当中。巷子里的店面全拉下铁门，门口贴上招租广告。虽然金华商圈月租金平均减了10.8%，但人不来，空店面多出26.5%。北市商圈没落以东区最严重，如今房东终于肯降租。中山东路商圈今年二月租金比起2017年减少12.3%，但却仍然有158间空店面，多了超过50%。而师大和民生社区同样有降租状况，不过代租店面却也多了30%以上。大家去东区的时候发现没有好的店家，于是人就不来了。Zara 是最后一道防线， Zara 一撤，整个东西就死掉了。人潮减少也影响到通化街，一家开了超过30年的海鲜餐厅上周日无预警歇业。侦问员关门隔天才在脸书发文说，因为租约到期结束营业，但老味道可是连台志源都曾经推荐。他先过，刚好，然后再下去煮，刚刚好。然后那个蛋花是那个炸的，好好吃哦。老店一家接着一家收摊，但台北商圈中除了指标信义区逆势崛起的，还有西门町。近年来租金上涨9.8%，超过75%店面半年内就能租出去。其实比较多的是像是台铁高铁的一个转乘，甚至于客运的一个转乘。那当然，其实东区先天上面来说的话，它确实相较于其他区域少了一个转运的功能。加上2014年鼎泰丰撤离后，名店接连出走，导致商圈越来越没有吸引力，恐怕未来这波倒店潮还没结束。记者陈时亮，洪俊台报道。